大家好，我是立夏，今天先给大家推荐五种在夏天不怕热、长势非常喜人的绿植。首先要给大家推荐的就是这个天堂鸟尼古拉，它是原产于非洲南部的，它不怕热也不怕晒，虽然它非常的难开花，但是叶子很漂亮。第二要给大家推荐的就是这个铜钱草，它在夏天长得飞快，如果肥水充足的话，它是很容易长包的。第三要给大家推荐的就是这个幸福树，它是喜高温的，所以在夏天它长得飞快，像我的这一棵一年的时间就从10厘米长到了1米多高。第四就是这个橡皮树，它不仅喜高温而且不怕晒，夏天的话越晒它长得越旺。最后就是这个绿萝，它是喜高温怕冷的植物，在夏天它会长得飞快，但是肥一定要跟上，像我的这一盆就是